哎，芬多奇，我问你哦。这是一个拥有这个样子信仰的人跟你们所谓的鬼魂之间的一个通讯协定哦。每一年在这个时候呢，我们这个协定就打开，然后我们在这个时候会办一个月的流水席，这一个月呢也会允许拥有这样子执念的意识体可以持续的跟人们有更多的互动。为什么会成为一个鬼？其实成为一个鬼有一个很大的原因是你有一些必须跟人世间连结然后才能够完成的事情，而你觉得自己还没有完成，于是呢你会在这里继续停留。但是呢一旦你意识到哎，其实我可以换一个身份再来一次啊，然后呢有一些不一样的路径，用这样的别的旅程的方式再去做的时候，就可以选择离开。一个鬼魂的状态就有点像是在转机的一个人，基本上你在那个地方转机，但是你还是要去下一个目的地的。超度就是让他们可以从转机的状态知道说，与其在这边用没有身体的方式想要去完成你想完成的事情，不如你就直接去到另一个国度，然后用别的方式再来做吧，不需要停留在这个机场啊。啊，对啊，对啊，对啊，因为这个是你们跟他们之间的一个通讯协定啊。例如说台湾好了，这块土地上面有非常多人信仰这件事情，对吧？于是呢，与你是生或者是与你是鬼的时候，它都会是真实的感受，真实的存在。然后呢，在这块土地上面的人们，其实也就会这么相信着这块土地上面的鬼神们都可以这样子运作着。你觉得呢？你可以帮他们什么事情吗？我不知道啊，我真的可以帮他们吗？你有想要帮他们的心事吗？如果可以帮得上忙，当然是可以做一些事情。哦，今天你发出这个意念，也许他们听到了，他们就可以来找你啊。那有一些人他可能就觉得哦，好像卡到音了，那要怎么？如果真的有阿飘有鬼魂来找到你的话，通常都要是找对门啊，就很像是你不会上 Seven Eleven 去买 Seven Eleven 没有卖的东西吧？所以啊，他如果来找你的话，就是觉得啊，你可以满足他的需求。那如果他真的走错了，你就跟他说 Sorry Sorry， 走错了走错了，这里没有卖。有的他愿意放弃啊，但是有时候你也会遇到一些客人就说不可能，你们 Seven Eleven 一定有卖什么什么什么之类的吧，也是会遇到这样的人啦，那就是看你的运气了。这个方面我可以请芬多奇协助吗？我不太擅长这个部分呢，我觉得你应该要去找你们这个通讯协定系统里面的高手，道长。如果说鬼月对你们来说是一个道教里面的存在的状态的话，那确实可以找道教里面的可以协助你的高手们啊。他们可以用他们擅长的方式，应该也是那个鬼魂他能够理解的方式，因为他之所以可以这样滞留，也是因为他相信那个系统。我觉得鬼月是一个可以充满非常非常多祝福的月份，尤其啊，当鬼月来的时候，大部分的人都会说：“哦，现在是鬼月哦，现在不要太晚回家啊，现在不要去玩水啊，现在不要去山上，然后不要去大自然里，不要去太多空旷的地方。”其实应该要反过来。因为如果在这个月份还有很多执念的意识体在这个空间跟人们共同的相处的时候，而人们对他们不是抱持着畏惧的心，而是抱持着一个接受以及可以一起共存共活共乐的一个状态的话，应该是说就是没有必要害怕吧。当你有想做却没做完的事情的时候，你又要成为鬼魂，成为一个让人害怕的对象，难道你死了以后你就真的变成一个坏人吗？鬼难道就是坏的吗？就是要害人的吗？为什么要持续的去让这个意念存在跟转动呢？生前是一个大好人，可是死了以后他就会变成一个鬼哦，很可怕哦，这不是很矛盾吗？那你怎么看水鬼想要抓交替这件事情？哦，存在啊，确实存在啊。那就是为什么我们会觉得鬼月很可怕的原因。确实确实确实，但是也不是所有的鬼都想要抓交替啊，大部分的鬼都没有到那个程度，对吧？就很像你们现在社会上，确实你们会遇到所谓的坏人，但是外面的陌生人也不是每一个人都是坏人啊。那为什么要对于走出去遇到外面的陌生人，就一直抱持着一个很害怕的心态呢？难道你会跟一个人说，外面的人都很可怕，所以你这辈子就待在家里就好了吗？我是觉得人们对于鬼月有投注了非常多的恐惧，而那些恐惧其实是不需要存在的。